说上海人是守规矩还是不守规矩？应该来说更加守规矩，哪怕之后很多年以后啊有很多变化，但是上海人这个脾气还是改不了。马爷我发现对上海也是情有独钟，对、经常跟我说他上海太好了、我说又哪儿灯红酒绿呢、是不是？我跟上海有渊源，我老跟人说我是在上海诞生的，但我在北京出生的。怎么说、这话听懂了？哦，听明白了。你怎么听不明白呢？你太快了。你怎么听不明白？好多人都不听。哦，就我知道了，就是这个受孕是在上海，我父母上海结的婚。我们家老太太到现在还都记得清清楚楚，她结婚那礼堂，1954年年初她结婚的时候，她买了96块钱的堂，在大礼堂散堂，那就是巨大的排场。那时候拿96块钱比这个散堂比你现在什么大饭店的摆个100桌酒席都牛啊，一般人都没那个钱嘛。所以我在我爹妈上海相识结婚怀孕，54年年底奉命进京，次年3月我生在301。啊，我这名字不叫魏都吗？魏是乙未年羊年生在首都，为什么他不叫京生啊？您那小说沪生，沪生对吧？如果我叫马金生，那就估计全国这个重名特多。我叫马未都，是4亿人就我一人。就是你看啊、我现在我的很多朋友啊，再牛只能叫马费都。费都，现在这不是我们是不是假费都？不是马未都。咱们是上海叫魔都是吧？对对对对。北京叫什么都啊？北京叫帝都。帝都。哎，过去出皇帝的嘛。然后你知道，在北京的上海人叫伏地魔。啊，这你不知道？那我就曾经是了。我是在上海长大，北京念的书嘛。但是很多在北京的上海人呢，你要夸他一个，你说你不像上海人，他觉得挺骄傲。你说这为什么？这是因为我年轻时候也经常碰到，我觉得可能是一个北方话语系统的原因，就是说他是站在北方这个高度来说这件事，强烈同意。哎，那么他就会这么说，别说高度，北方就是一个角度。因为这个。尤其是北方语系的，它这个普通话的这么一个大环境下边，啊，过去我听他们讲说，那个80年代初刚有那个出租车的时候，那这个出租车司机他一听你上海的出租车司机，他一听你上海话，拦车都不理你，你一说北京话说那个，他以为你就是干部，你就停，说北京来的，都这样。那上海人这个词儿到底是？贬义还是褒义呢？在那时候，就是在北方来说，可能是个你看他到了另一个语言系统，你比如说今天的上海人，他如果说你是外地人那是不是还有点瞧不起的意思？现在好像上海人一般的知识分子这个层面不大会说外地人，这个外地人是底下小市民这一块，市民阶级这一块人才会这么说。这个北方人是这样，北方人粗，他受不了上海人的细，上海人一细致做事儿干什么？你比如上海最细致的，对我印象深刻的就是半两粮票，这个过去你到上海看半两粮票，你都愣半天，你都不知道这半两粮票能买啥。实际这个半两，他就上海人细嘛，对吧？对对对，只有上海有。因为最提这个半两粮票的是那个老舍的儿子，他经常提，我也在晚报上写过这样的文章。因为我在北方待了好几年，好多年，对，他这个知青，所以说他北方的和南方，不南方，北方和上海，他实际有很多是一个生活习惯不一样。实际北半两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他上海就有半两的东西，你北京就没有。当时定量的时候，粗嘛，就是粗。他比如一个小馄饨就是半两，那么你下午就来一个小馄饨啊，或者月饼，一个月饼就半两。那北方他卖月饼就马老师出席，他不是他是论斤的嘛，来3斤月饼，比如那个油条来2斤油条，那个油条就是半两粮票一根，那是单买的，就单买是上海比较早。那么当时就会觉得怎么一个北方人，他们开玩笑说来一斤馄饨，结果来好多碗呢，摆在面前20碗上来了啊！因为都是北方论斤的，还是上海人细。你比如说我早年去上海啊，因为我都没少去上海，打公用电话，4分钱，对吧？
你在北京打电话就是打公用电话，上海打电话他有一人特有意思，他准有一老太太贴着你，你刚撂一电话，有时候打电话就是我找完这个窦文涛，我找周轶君，我得连续打，对吧？你每打完一个电话，他就巴拉巴拉巴拉敲你，他说上海话，他说一过了，是吧？是不是一个了，是吧？一开始我听不懂，我就觉得他好像老要烦我啊。那时候打电话攥一把子钢镚，然后赶紧把这些电话全都打完啊，高效率嘛。他在那不停的提示你打了几个，这在北京没有人提示，北京要是提示就打架了，说你想干嘛？啊，我这打个电话你不是捣乱吗？但他上海你为什么你不觉得是捣乱？人很实际，人很实际，就是一个两个三个，他就当时就给你加上了。哎，那天我一同学在上海那个打的跟我讲，就是说那个的士司机啊，好像要交班回家，就不愿意走，跟他说：“你看你耽误我回家的时间了，我专门买了螃蟹回家准备吃螃蟹，要把那个袋子拿出来一看，俩螃蟹。”哎，但是我现在在网上看了很多啊，我就觉得在其实，在今天咱们这个减肥的时代啊，我跟你说，上海人太好了，真的，他的一切你知道吧？就是你不需要吃那么多螃蟹。你明白这意思吗？你不需要，你而且是上海人买菜，他只有就北方没有那么小把的，他真的就抓这么一小把。其实你不就吃这个吗？这跟今天的生活方式，我觉得很吻合，很环保。上海其实很多东西因为存不住嘛，天也热又湿。它是什么呢？我北方待着过去到秋天的时候，北方因为它没有菜场的，冬天没有菜场，北京也没不会有。对，那就分菜嘛。家里几百斤大白菜，然后单位分菜，土豆什么过冬。但是上海因为它气候温和，它这个小菜场就在旁边。我家隔壁就小菜场，有的门面房子，他就买一点东西回去就做了。家里当时也没有冰箱，在这种情况下面，他都是分成非常细碎的去买回来，都吃个新鲜嘛。他因为有这个条件，你观察是不是确实上海人食量小，吃的少，食量比北方人小，比较像法国人吗？稍微小一点，肯定是稍微小一点。上海是稍微菜上的少，不是食量小。你因为我早年去上海啊，对，中国有一个传统的菜，北方南方都有的哈，带鱼，烧带鱼。对，因为在我们年轻那个时代，全中国只有带鱼和黄花鱼两种鱼可吃，剩下没什么什么石斑鱼什么，这都不知道。那北方人的带鱼上来一般都要切两寸就算抠了，都切三寸长，这么一大段梆梆梆一切，甭管是红烧干炸全上来。上海斜着切。对啊，我们小时候都是斜着切。我第一次看见斜着切吧，我有一种受侮辱的感觉。我说你给我弄一盘白菜，对，他们斜着切，因为我脑子很快，我说斜着切就是显得大，实际上没多少嘛。他斜着切，所以特别，因为这个带鱼，我们吃带鱼是这样哈，这一大块先拿牙把上面这一层背鳍的那个刺儿是最扎人的，嗖嗖就给噗咬下去了。您得斜着，它不成，它这个有很多刺儿是断掉的。你正着，明白你正着切完了那个带鱼，它没有断掉的刺儿，肉里斜着切完了，肉里有好多断掉的刺儿，这吃起来你着急吃不下去。我觉得你就很着急。你对这件事情的分析很像上海人。是就在上海，就是你底色还是上海人？对对对，上海诞生了，诞生上海之精华。哪个北方人会琢磨这事儿？我就老琢磨这事儿，就是他为什么要斜着切？所有的文化一定有一个成因，就是斜着切显多。你看有好多事儿吧，我第一回听到，对，马老师说的这倒非常有趣。对我们来说都已经习以为常的事儿了，他们从另外一个角度看。你像我前几天我跟一个90后的，就是广东去上海的那个沪漂吧，现在好多就是在就上海的，对，然后他就跟我讲了一个细节，我也挺震惊的。我觉得就是我们从来没有想过这事儿。比如说你坐地铁哈，然后你到站了，他说后面的人会拍拍你，问你这站你下不下去，你不下去呢我们俩换一下，或者说你让我过去。他就是说他很惊讶上海人的这种秩序感，就是你不是还这里隐藏一个东西叫效率。哎，我就想说他会有设，他会预算，就预想到我要干嘛。效率高，效率高，想得清清楚楚。我说我小时候还没有地铁，我们坐公交车就一直这样的，大家会到站之前自动就把位置全部换好。对啊，这个时候不是很自然的事儿吗？因为上海这个地方呢，它和它的开始发生的时候，这种我看过一个材料里面说上海，我到以前也没看过，说这个上海当时有租界以后啊，原来知道这个
上海的老城里边它是没有城市概念，就是说下雨天就是非常泥泞，而且它里边有钱人也就坐个轿子或者抬那个马车啊。结果他们到外头来一看，就是租界，就是那个广东大马路，那个法租界大马路，还有就是一马路、两马路、三马路、四马路，就惊呆了。就是开发区等于西方的东西进来，马路这么平整，这个马车怎么有弹簧，这么轻便？房子呢？他们这个开发的这几条马路，他开始建造这种中西合璧的那种石库门房子，一切都比这个老城好。所以是这个对比，就像那个朱新建先生说的，他说从南京，他一坐上火车，一听上海人说“嘎碎吧，嘎碎，嘎碎吧”，听这个两个字，划算不划算？不划算。说上海人口头语“嘎碎吧，嘎碎”，就合算还是不合算？老有这声音，他说上海要到了，就这个意思。他老是在这种对比过程中啊，他这块的上海人特别那个，他特别内心表面不说话，他内心在算。你看，就是我们那个徐子东老师，你跟他待几天，出现频率最高的词儿就是"划不来，划不来，划不来"，真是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他这么一来呢，我那天想到一个问题，说，哎，我们中国传统到现在到当代啊，在建筑上面，大概只有上海出现这么一个怪物，就是你看北京四合院，从过去到现在，对，是这样。但是上海会出现一个石库门，哎，这个石库门呢，你说它不中不西，又是有中国的特色，但是它也有很多这种西方的装饰花纹啊，在二三十年里面建了大量的房子，这个就有一点代表的意义，就是上海这个地方多出这么一个夹层来，它面对现代的西方的，这个。这外来文化这一块东西产生了，在建筑上面产生，它是那个利用空间，石库门非常利用空间。因为最近有我住过啊，就最近有那个石库门改成的那个宾馆，我去住过，就是一进一个很小的院，然后三层就是跺着往上走，底下的小空间都很小，但是它利用空间利用得很好。哎，对，我上次拍这个节目去那个石库门，他现在也是住很多家人，就不是富裕家庭的那个石库门啊。住很多家庭，我算是真亲眼见着了。好家伙，密密麻麻的水表啊，一家一个，一家一个，就是过去那个公用的洗水池，它这个水表都一家一个，一家一个，那彼此之间真的能够就是说毫不侵犯，哎，这个就是要我估计要叫咱北方人都打起来了，所以上海人就变成这样了。我觉得上海人都算得很清楚，对，就界限感特别强。哎，就是你别，就我不占你的便宜，你也别占我的便宜。我觉得我从小到大，我们家，我觉得我对我爸妈的，我妈的教育，其他我都没记住，就记住一个她反复讲的事儿：借人钱24小时内必须归还，但是呢，你要借给别人钱呢，叫借急不借穷。这个人着急用钱你可以借，他要是穷没钱你千万别借。哎，就是界限感。好多时候像您刚才讲，就是上海有些小市民阶层啊，他其实你说他对这个外地人，他就一讲外地人啊，这个东西也要辩证的看。一方面呢可能是有点这个歧视吧，但是另一方面呢，他好像他是，哎，照咱们北京话说就是不靠谱。因为他这儿有个谱，他就觉得你啊不太注意，不太守规矩。你像我就是个很糙的一个北方人啊，我有时候，我小时候我就记得，我跟一个上海人啊一起待几天啊，你知道到最后我的那个感觉，我有点像一个就是儿童，就是好像走路也不是很稳。他呢真是就叫你说那个词儿叫拎得清。件件事儿他都算在前头，哎呀，那个就不对了，那个就不对了，我就傻乎乎的，就是哎呀，为什么要在这里买啊？你一想呢，他说的都对，但是那人的脑子怎么能天天转这个？所以我就觉得我像一个走不稳路的孩子，就会有那种感觉。就是文化的魅力嘛，因为中国国家大，语言丰富，然后呢，各地的文化都有差异。就说一个地区的人呢。你要说他这个共同点呢，当然了，也不见得就是说那么科学，这本身就不是个科学的概念。但是呢，谁也不能否认，一块水土上的人，他就是有一个不一样的味道。那当然。所以说，你看，咱不讲过去啊，但是跟过去有关系。我怎么觉得我周围的朋友啊，包括马爷在内，整天都说上海好。
哎，或者很多人周末就想去上海玩，但是我的感觉，因为你说我，所以我想问问金老师和义军啊，就是今天的上海，他给我一个印象，就是我好想跟这个城市发生关系，你知道吗？就是，但是我觉得我跟这个城市又没有什么缘分，就是我看到这个城市啊，我觉得我很喜欢，哎，餐厅的这个好的这个概率比北京多多了，多多了，你知道吗？吃都好吃，吃的就好吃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又有高楼大厦，又有这种市民生活，法国梧桐，又有散步，我觉得这个好喜欢，甚至我觉得我很想住在这儿，但是呢，莫名其妙的你会感觉到有一种冷淡，有一种融不进去隔膜，就是像你所说的，是不是？你看我见到的上海人都会感觉到有一种冷淡的客气，或者说就是说你说这个界限感，按说这个东西很好，对吧？就是说，但是你总会感觉好像你真的到这儿生活了，会不会有点寂寞？所以我就想，现在很多外地人，他来上海，他会不会有这样一种感受？他刚来大概会有，但是时间长了，你习惯了以后，你就不会这么敏感。啊，他就是刚才我们说的这个问题，就是大部分就是上海话，尤其上海话叫自个管自个，就自个管自己。哎，他就自个管自个，就像刚才我们说的，因为这种过去不正常的这种，刚才说那个石库门，嗯，为什么会这么挤啊？他本身这房子都是一户人家住，因为什么八一三以后，大量的人都跑到租界里头来，全国很多人都跑到租界，像他里头是一个安全岛。所以这个二房东什么就开始把所有的房子借出去，这种拥挤就造成了人和人之间要尽力的要分清楚啊，或者刚才那个周一静说的，我相互不相欠。但是问题是现在你到上海，我估计你不会真的遇到清一色都是上海人。我就想说这个，现在都是说普通话了，现在你根本感受不到，语言丢了就很难了。原来你感受不到，我记得我就是早年啊，刚才我一来就跟金老师还聊，我说那个上海作协是不是还在巨鹿路675号？你看我当时记得非常清楚，因为我上上海的第一次上上海就是要去巨鹿路675号，到这个作协，而且那条路特长，上海有一个特害人的，就是它的路特长，你有时候上了这条路了吧，你离着那号远着呢，你且走呢，在北京是基本上你上了这条胡同再长你也不会超过10分钟，嗯啊，上海能给你走的脚腕子都折了还没到呢。那么那时候我去第一次到上海哈，到上海呢就是首先就是语言问题，80年代初的时候很多老上海人根本不会说普通话，他努着跟你说你也听不懂。最早有出租的时候，那出租司机最早的出租司机一定是本地人，你看北京也是，上海也是，后来才是外来人进来干这个苦活，原来是个肥差，所以说上海话。我第一次坐那个这个出租，跟司机说哈，我觉得我说话不可能没人听懂哈，你说我这一普通话，我慢点说不就完了吗？我就说右拐，然后那司机跟我说小左弯。小左弯哦，小左弯，小左弯，我就听成向左弯。我说你看，向小左，你怎么说？小左弯，你听着是不是向左弯？对呀，向左。我说右拐，你听懂了吗？他说小左弯。我觉得跟我憋着哈。我说你想干嘛？然后他还说小左。上海人很有意思，他没有左拐右拐，他就是大转弯、小转弯。对对对对对对。上海人，你比如说马路也没有说往南走、往北走，没这概念。为什么呢？这个左拐叫大怎么说？堵左转，大转弯，小转弯，大字能念堵。左为大，左为大，右为小。嗯。然后他说：“小转弯，我就啊小。”小转弯嘛，你动作小嘛。你右转了。我说右转，他实际上在复述我右转。哦。但是我听成呢，小转弯。我听到的是一个上海人到了香港，也是说右拐，他要努着说广东话，说成了有鬼。我想说，其实语言的问题，我这个事情我就觉得我还挺扎心的，就是我现在回到上海，我几乎到市中心都讲不了上海话。为什么？就你首先你开口，你问你跟任何人讲话，你不肯定他会他听不听得懂，他回应你是什么你不知道。你去任何一个店铺，哎呀，我肯定先讲普通话。你的意思是现在上海人也有点失落？不是失落，就是说整个客观的现实是因为我们普通话教育了已经4代人以上，人口也变了。以后包括改革开放之后，普通话在全国都变成主流。对呀。然后这个城市呢，实际是失去个性，
失去个性什么，你比如一个瞎子，你把他领到一个城市里来，你听来听去的普通话他都不知道是不是出门没有啊。你比如说你本来你到了广东你可以听到广东话，你说肯定是广东，但是你如果说广东全部讲上海话那个普通话的话，全国就像现在的建筑一样全部都是那种几十层，它城市的特点就没了，城市特点没。而且现在是包括上海的年轻人八零九零后相互之间都说普通话，而且他们那个字上海话的音都咬不出、他们的语言变了，但是你觉得他们那个范儿性格变了，会失去很多，会跟着语言变、对会根据语言变。那我一直在呼吁就是要保护我们的方言，上海话呢就是它是一个非常优秀的方言系统，因为所有的方言不仅仅是语调和语气，北方人会误认为方言就是你的口音，它不是啊。你比如说河北话，北京人大部分人都能听懂，它是口音不一样，但真正好的方言是它的择词。上海话的就是以我对方言的认知哈，上海话在择词方面跟人家都不一样，上海人就没钱包这词儿叫皮夹子，皮夹子他没有人民币没有钱这个词儿，他叫钞票，就是他永远说你什么以前叫铜的，对，铜店，这也高级啊，我小时候钱包都没有啊，就揣裤兜里啊，那没有皮夹子啊。不是他是这样，他在这种语言的选择当中呢，他的个性化就存在。原来我们你想我搞文字的嘛，我就很喜欢这个事儿，永远在呼吁要保护这个方言哈。但有一个不幸，比如就拿尤其上海话就基本消亡，因为现在这层八零后九零后零零后最好的是能听不能讲，这是能听不能讲，他们再下几代人就没了，因为就这么简单。因为那个九十年代的时候开始有房子买卖的，那外地有很多很有钱的大佬到上海来买房子，那浦东一买几十套啊什么什么的。还有就是外地大量的处以上干部调到上海来工作，因为上海扩大了。那么这两个人群到上海以后呢，他实际我认为他是会起到一个作用，是什么？就是不许讲上海话，因为也没有从他的因为不许学校现在不许请讲普通话。就你到任何地方，你到那种领导的这种办公楼什么进去一看，就请讲普通话，因为大量的外地干部来，而且我从他们的角度讲一点不冤枉，因为大家都受了普通话的教育，我凭什么到你们这边来啊？我要说你们的方言啊。但是在过去的时候，二十年代三十年代的时候，全国各个城市你一个人到这边来做生意，你必须要学当地语言，这个是一个规矩啊。入乡随俗。但是现在因为我刚才说的这种情况，过去是不会有那么多一下子要来那么多知识分子，或者说一下来那么多老板啊，过去都是各行各业这么慢慢渗透进来，讲各种口音的本城的话啊，山东上海话了，苏州了，宁波上海话，都口音都不一样。别的城市也是如此。千山遮不住，毕竟东流去了。我觉得你现在呼吁这个很难办了，这是个全球性的问题啊，都全球的城市都在越来越像。我二十年前在广州住过七年，那个时候只有我们广东电台大院里讲普通话，就是在大院讲普通话，出去就是个广州话的世界。但是今天连广州也一样啊。对啊，我觉得一个方面，我作为一个上海人，那上海话是有一个情节嘛，你当然觉得就失落了，你会挺不高兴。但另外一个方面，我还真的觉得有的时候我们要有一个更宽容的、更包容的一个心态。因为什么呢？你这个人口的流动真的是挡不住。我现在回上海，我见的朋友就除了我小时候我一块长大的，大部分朋友都不是上海人。我家里面就有的亲戚，他们老说要把上海人要把那个外地人赶走。我说你赶走了，我上海没有朋友了，我朋友都是外地人啊。对啊，我有的朋友说我在这个市中心住着，我这一个月我见的人都不是上海人。他们，我以前有，我上大学的时候，我领了一个东北的，就一个朋友就回上海，一个星期他就能大概听到，就听懂一些上海话了，因为他老听。现在不是他能，因为你老听见，但是现在我知道的朋友在那儿住几年都听不懂，因为他接触不到上海话。对。嗯，唯一的只有我是注意到，只有菜场里边那些做最基层的工作的外来的朋友，这些菜场卖菜的，那这山东安徽那几年的上海话说的真溜啊，他天天就和那些老百姓打交道啊。哎，
但是、那个送快递的，啊，那些帮人家家里带孩子的，这些都不是上海人啊。哎，我在他们身上看到，就是过去我们上一代上海人怎么进入这个城市，就是这么样进来的。嗯，那我们自己也都是移民，其实对啊，都是从外面这么流动进来。那你们两个上海人，就是你们可以说，到底比如说这个外地人进入上海，跟上海人融合很困难吗？上海人排外吗？没有，他心里瞧不起我们吗？融合非常容易，现在越来越容易了。现在越来越容易，因为现在的不像过去有整个20年，那个户口封闭啊，外边也不能进来，里边出去，外边不能进来。然后到改革开放之后，大量人进来，这才是上海原本的历史。上海原本就是这么一个小县城。我上次看一个资料说，这个1843年开埠嘛，他1836年说是有2艘英国人的船到广东被赶走。这两艘船没办法说，听他们讲说到前头试试运气，到了上海十六铺，停在十六铺以后说，立刻这个老城乡里面那些上海人全上来东看西看，打听，跟他们搭讪说，哎，你们要不要借房子啊？你们要什么就搭讪。他说我们从来没见过这个地方的人会这个样子，这么会做生意。因为这个老城这个地方，上海这个地方的人啊，他本身也那个时代就是。外边来的，他没有一个本地文化一个牵扯，他都是到了这么一个临海的临河边的这么一个地方，所以他外边来的话，他都可以上去说。我听的最初怎么有点像荷兰，然后呢，说是他们两船东西都卖掉以后，立刻让他们买蚕丝啊，那个各种那个纺织品啊，结果就大大的粗糙，就等于说钱都被上海人赚去了，然后他们就走的时候说，这个地方有意思，我们要记住这个地方，下回还来。所以你发现没有，要是一个地方它没有那真绝对意义上的原住民，都是八方来客的话，你发现没有，它最先滋生的商业交易语言是普世通行的。所以你看荷兰也是，如果都是外地来的，咱们在这儿能通的就是交易。所以就是，而且我觉得金老师对语言有创造，就是他呢，这个当年有一本书叫《海上花列传》，这个韩邦庆写的。韩邦庆呢是写的苏北苏州话，是咱们看不懂的。后来张爱玲呢就觉得这是个很好的小说传统，张爱玲把它翻译成咱们看得懂的了。然后呢，这个金老师当年写这个东西，所以他这个小说里留下很多著名的词儿，我觉得很有深意的一个就是不想。上海话怎么说？上海话就不想。什么不想？不想，不想，就闷声不响，这四个字。这说老实，就说老实话，就是这，也就是觉得你很喜欢上海人，但是好像很难跟他交心的原因，就是在于他有一个你永远不知道他的潜台词是什么。不想，您怎么解释？他是因为什么呢？就是你如果用上海话，你在心里边写作的时候，你心里边一般都是普通话，对吧？写作语言是思维，那么你一般的电脑面前写字，你就普通话思维。但是你如果用上海话写的话，你用上海话思维叙述一件事，里面肯定就会出现不想两个字啊。因为这里头比如说张三去找这个领导，我们上海人叙事一件事，他不想两个字包括了一种省略，比如一件事大家都知道了，然后我去找领导，这个领导不说话，他说领导不想，实际但大家都明白了有各种可能性，但是领导一个字都没说，那么就把这个氛围立刻传递给大家。哇，原来这个事情一点没结果，而且说不定还会出事啊，或者怎么样。所以他是不想这两个字是上海人每天口头不知道说多少遍。所以这个很有意思啊。